你看，一定要两层啊。那种这个榕树，你看用盆子种榕树，要两层。你看，它长高了以后呢，要围，把它围成像一个花盆一样，然后加土。用那个冷气排送，那个厨房不是有排油烟管吗？铝的啦，铝的那个排油烟管剪开以后也是像这么长，这么宽，这么长，然后把它围成一圈，围成一圈，然后用运输机也可以把它定住，然后再加土浇。如果原始一开始就两个花盆。或者是后来再加一个花盆，两个花盆一粒养滋味道，上面浇水，然后流到下面的花盆除臭剂，那边的也足够了。一粒养滋味道，上面的土壤下面的一粒养滋味道，养为天，地阴为地，够那样的。栽培农作物，栽培植物，要农成功。这里都没放，不是我。哦，就这样，就这样，拍写拍写。天天在树头上，